位在林口文化一路一段205号是大运社会住宅人行道，因为它有高低落差，造成日前民众行经的时候不慎跌倒受伤。经市议员蔡淑君服务处办理会刊后，诸度中心将会在2周内以黄线标示，并装设反光导标，以警示用路人小心。林口文化一路一段205号之二前的人行道，因为有高低落差，造成日前有民众行经时不慎跌倒受伤。由于该路段属于市大运社会住宅内，经民众反映，市议员蔡淑君服务处便邀请诸都中心人员到场会勘改善。那个人行道也因为有高低落差，所以造成民众在行走的时候有跌倒受伤的状况。所以我们今天特别邀请那个国家住宅及都市更新中心一起来会刊。黄建明特助表示，经讨论，住都中心将会在2周内将高低落差的路缘处以黄线标示，并装设反光导标，以警示路人。路缘部分以黄线来标示，然后再加上反光导标，这整个改善的状况在2周内要完成。那在改善之前，他们要先用那个三角锥来警示。黄建明特助也指出，住都中心在尚未改善前会先摆放三角锥作为示警，也请民众多加留意，行经此处时请注意安全。记者胡宇轩林口采访报道。